本周的台股啊，就在昨天没有5/20就职行情，反而是原地踏步。加权指数在高档区间震荡，成交量也缩到800亿元以下。专家预估呢，除非有重大的利多消息释出，否则未来的台股走势将会回归基本面，仍然是上压下撑的区间震荡格局。而检视各类股表现，从年初到现在还是以电子表现较为突出。在第二季快要到尾声的布局上，专家建议了让电子跟传产并重。更多的观盘重点，赶快点来看今天的就事论事。